要不要一起去超市采购啊？哎，叫了搞真是好啊，这么清闲。快点儿，去不去？我就不去了，今天包哥上新，我要做第一个尝鲜的人。包哥怎么没叫我啊？我也是他的老熟客。那我怎么知道？你去问豹哥吧。主编，嗯，以你专业的眼光看看，我今天这事儿怎么样？不错。拜拜。主编，以你专业的眼光来看看我这身怎么样啊？去死。好的。你陪我去超市吧。好，快好了，我大概再做100下哑铃吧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，哎呀，三十五。这个要买吗？买哪双？是接的。我们应该买糯米粉呢，还是买糯米啊？加一点水呀、啊，变那么干怎么用啊？你懂什么？做糯米枣我才是专业的，好不好？我什么都不懂，但我就是知道怎么吃糯米枣。嗯，不要把你主编那一套带到我家来。叔叔特别交代我，要多照顾照顾你。设计是一方面，生活上也是一方面，听到没有？这么听我爸的话，那我们现在应该结婚了。小优小姐，恭喜你的设计稿被夜盲选中了，已经可以开始准备诚意了。啊！哦，挂了。哥哥，我被选中了，厉害哦！我太高兴了。不会知道这么快吧？是个链接，什么呀？这几天呢，异常火爆的前 Chick 主编陆星成又爆猛料。据知情人士透露，陆星成在 Chick 任主编时，曾利用职务之便多次潜规则女下属。